亚太报道。各位听友早上好，今天是北京时间2020年2月20号星期四，我是佳远。今天亚太报道的主要内容有：美国对五家中国官媒加强管理，中国驱逐3名美国记者，美中媒体战硝烟又起，中国央企已经80%复工，捷克议员计划去台湾访问，惹恼中国，中国威胁要报复，27位国际学者齐发声，驳斥新冠病毒来源阴谋论，专访滞留湖北孝感的台湾人，苦等包机回家治病，游轮钻石公主500多人感染病毒，日本做错了什么？下面就请听这次节目的详细内容。美中两国的贸易战暂停不久，媒体战硝烟又起，两国分别对对方在本国的媒体机构祭出严厉的管制手段。先是美国国务院将5家中国官媒列为外国使团管理，接着中方宣布驱逐3名美国驻华记者。详情请听本台记者唐佳杰为我们做进一步的介绍。佳杰你好。佳远你好。中国外交部呢在2月19号驱逐了3名美国华尔街日报的驻华记者。那么华尔街日报的报道说呢，这是后毛泽东时代啊中国政府首次同时驱逐一家国际媒体的多名记者。那么佳杰请你介绍一下这些记者的背景好吗？好的，没问题。这3位记者呢，分别是华尔街日报中国分社的副社长美国籍的李兆华、美国籍的记者邓超以及澳洲籍的记者温友正，他们都已经被勒令要在5天内离开中国。那么这3名记者为什么被中国政府锁定并遭到驱逐呢？事情的缘起呢，是华尔街日报2月初刊登了一篇标题为《中国是真正的亚洲病夫》的专栏评论文章。这个文章的作者呢，其实跟这3个记者一点关系都没有，他是一位国际关系的学者米德。他在专栏文章里面分析了中国的金融市场以及地方财务泡沫的问题。中国外交部随后向华尔街日报表达不满，说这篇文章标题有歧视性，伤害了中国人民的感情，并要求道歉。中国外交部的发言人耿爽2月19日宣布，由于华尔街日报未公开正式道歉，中国人民不欢迎发表种族歧视言论，恶意抹黑攻击中国的媒体，因此吊销了这3位记者的记者证。本台试着联络此篇专栏文章的作者，但是他说目前不方便回应。华尔街日报的出版商道琼斯公司则以电子邮件的方式回复自由亚洲电台，称公司里的评论部门及新闻采编部门是完全分开运作的，他们对中国官方的举动感到失望。所以听上去啊，这3名记者呢都以上面说的这个所谓亚洲病夫的评论文章无关。那么外界又怎么解读中国政府的这种做法呢？我们查看了这3名记者过去1个多月来的报道，基本上都集中在新冠病毒的疫情、新疆解密文件、中国经济等方面的报道，跟中国官方所称的专栏文章是没有关系的。驻华外国记者协会就发表声明谴责说，这是中国当局通过报复驻华记者威吓外国新闻机构。过去1年多来，其实有很多家的外媒记者在中国要求更换新的记者证的时候被拒绝了。不过这一次直接驱逐的手段算是比较罕见而且激烈的。美国国务卿蓬佩奥发表声明谴责中国的做法，他说成熟有责任感的国家明白自由的媒体包含报道事实和表达意见，正确的回应应该是呈现相反的观点，而不是限制言论。中国政府这种激进的驱逐美国媒体记者的这种手法呢，跟星期二美国国务院宣布要加大管制5家中国官媒的做法有什么关联呢？请你先给我们听众朋友介绍一下美国国务院的这个宣布好吗？没错，星期二美国国务院官员是透过背景说明的方式跟记者介绍，已经在2月18日向5家驻美的中国官方媒体寄出新的管制方式通知。这5家在美国有运营的中国媒体分别是新华社、中国环球电视网、中国国际广播电台、中国日报发行公司和人民日报海外版的美国总代理海天发展公司。美国国务院将把这5家官媒列为外国使团。简单来说，他们必须依照美国的外国使团法向国务院登记雇员和在美国财产的信息。
比如说呢，他们买卖或租赁房地产需要国务院批准，还有呢，所有办公室人员的流动也都必须要上报。美国国务院官员强调，这不是对新闻自由的限制，只是为了让这些中国官媒在美国的运作更加透明，因为这些官媒100%是为中国政府和中国共产党工作的，是中共的宣传机器，而非独立新闻机构。那我们知道哈，这已经不是近期美国政府第一次对中国官媒采取措施了。那么到2018年的9月份呢，美国司法部就要求新华社和中国环球电视网，也就是 CGTN， 在美国登记成为所谓的外国代理人。那这跟美国国务院的这次新规定有什么不同呢？是这个问题很好，因为昨天在国务院的记者会上，记者们也对这个问题感到很好奇。简单来理解，就是美国有两个不同的部门对中国媒体寄出规范。你刚刚提到的司法部，它是依照美国的外国代理人登记法来约束，而这一次的国务院则是依照外国使团法。那么司法部的外国代理人登记法呢，是要求要披露预算的开支、所有权结构，还要在每年6月将所有的宣传资料副本送交司法部审查。相比起来，其实司法部的外国代理人登记法对这些官媒在美国的采访权会有更大的限制，因为这些中国媒体将无法拿到美国国会的记者证。而国务院官员则强调，外国使团法不会限制官媒记者的采访权，只是为了让美国更好的了解中国官媒机构的运作。好的，谢谢佳杰给我们做的介绍。谢谢。中国新冠病毒疫情未了，但当局已经放弃隔离人群的计划，进入复工阶段。中国国资委发言人星期二表示，央企所属的生产类型的企业开工率已经达到了80%。湖南长沙市的新型冠状病毒肺炎指挥部本星期发出复工令，餐饮部门全面复工。中国民间人士就此就不赞成这样的复工，他们担心呢，不是公司没有了，到头来是人没有了。亚洲电台记者乔龙的报道。中国国务院本周举行有关新型肺炎疫情防控情况新闻发布会，提出全面复工计划。新闻发言人彭华岗说，为提振受武汉肺炎疫情影响的产业链，中国电信提出针对代理商的20条扶贫措施，协助复工。国家电网全面复工一批规模超过人民币700亿元的建设项目，以带动上下游配套产业复工。在湖北黄冈，被称为新型肺炎疫情吹哨人高飞接受自由亚洲电台采访时说，目前最关键的应该是控制疫情，而非企业复工。如果疫情无法控制，员工复工可能造成疫情进一步扩散。我一直是反对在形势还没有明朗之前就急着复工，这完全是冒着生命的风险在维持经济的一种态度啊，这种是非常愚蠢的政策。因为这个一旦没控制住的话那这个将面临再一次的疫情扩散，对之前所有努力的来说都将化为虚有。高飞认为，在疫情未完全控制之前，不应该急于要企业复工，以避免疫情再度大范围扩大的风险。另外，长沙市新型冠状病毒肺炎指挥部本周发出的关于餐饮门店复工复业有关事项的通知，要求该市餐饮门店复工复业，并提出要开展员工健康排查、每日体温监测并记录，引导顾客尽量选择打包外卖服务，设立外卖取餐专区，每日对经营场所消毒不少于2次等预防性措施。黄冈一位民间志愿者周女士对本台说，她反对各地政府匆忙复工，并提出一连串质疑。一出事儿啊，那不是又要爆发吗？而这种爆发的话呢，不是一个点，那复工了之后，各个点像爆炸似的，疫情又开始蔓延，你怎么瞒得住啊？所以这个事情啊，黄奇帆是说的，疫情救了好像是那个工厂没了，可是没人了，你后来还是工厂不可能复工啊，一大片的人感染了，你怎么办？而且这个潜伏期又那么长。广东东莞一企业人力资源部负责人程敏对本台说，
该企业停摆近一个月，继续下去就会倒闭。他说，明天就开始全面复工了，我写了很久的申请了，每天都安排人过来消毒啊、杀菌啊，这样子就是批复嘛。现在广东这边说不用批复，但是好像是企业负责人承责吧，还是什么样，大概就是这样子吧。因为你再延下去也不得了啊，这企业也受不了啊。为了尽快恢复经济运行，中国北京海关日前发布关于支持新冠肺炎疫情防控帮扶企业复工复产有关措施的公告，出台24条措施，其主要聚焦保障防疫物资通关零延时，加大惠企帮扶力度，深入优化口岸营商环境三个方面。新华社周三报道，北京海关在货运通关、邮件快递、跨境电商、旅客通关等各业务现场设立了疫情防控物资通关绿色通道，设立专岗，做到了即到即提，保障急需物资进口零延时。以上是自由亚洲电台记者乔龙香港报道。国际医学期刊《柳叶刀》19号刊出一份声明，由来自8个国家的27位科学家和公卫学者联署，强烈谴责近来谣传的新型冠状病毒是人造而非自然起源的阴谋论。详情请听记者郑重生的报道。《柳叶刀》是著名的国际权威医学杂志，联署的包括了英国医学学者法勒，他目前也担任世界卫生组织辖下的全球备灾监测委员会成员。美国方面则有前政府官员发声，包括了美国疾控中心传染病中心前主任休斯，以及美国国家科学基金会前主任科尔威尔。科学家们在信中表示，阴谋论除了制造恐慌、谣言、偏见，损害全球共同对抗疾病的工作外，别无他用。关于新冠病毒来源的阴谋论最近充斥海内外媒体。美国联邦参议员科顿2月18号接受福克斯电视台访问时，再次表达了他的怀疑。他认为不排除新冠病毒的源头是出自武汉生化实验室的人造病毒。屡遭质疑的中国中科院武汉病毒研究所则在官网发布公开信，声明自己问心无愧，并称上述谣言严重干扰了战役应急科研攻关任务的完成。27位国际科学家与学者的公开信特别向湖北抗疫第一线的中国医护人员致意，而在中国国内，为湖北特别是武汉第一线医护人员打气的声音也在高涨。中国地方电视台湖南卫视众多主持人与歌手齐献唱，为武汉的医护人员加油。而疫情发生至今尚未在湖北公开现身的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则在19号发话，也力挺中国的医护人员。新华社报道，习近平针对了医务人员做出专门指示，指医务人员是中坚力量，一定要高度重视对他们的保护与关心，加强落实舒缓压力、生活保障及必要的休整。中国媒体及社交媒体上这些天充满了有关武汉医务人员物资和人员短缺，导致他们得不到充分的保护、精疲力尽的报道和帖子。几位医务人员染病身亡的消息更加重了人们对这些医务人员的担忧。自由亚洲电台记者郑重生整理报道。武汉开始的新冠病毒疫情导致很多人死亡，中国政府强制要求所有染病亡故的尸体要火化处理，此决定在穆斯林群体中引起了较大的反响，很多的穆斯林学者纷纷在网上发表文章，表达对政府一刀切政策的不满。请听本台特约记者柳泉的报道。因为接受本台采访不愿透露姓名的天津穆斯林学者指出，我觉得就是说肯定是能妥当都尽量妥当了，如果他规定必须火化，我觉得应该是首先得争取吧，首先得争取。如果你争取不了，如果这样是必须火化，那你心里也得知道这是被迫的吧，我很有可能他会全面推进吧。他认为这次强制火化也许是政府的一种试探行为。他接着表示，大部分中国阿訇不愿意介入探讨这个话题，害怕自己的现在的工作不保。有一些阿訇学者在网上制止这一话题的讨论，是因为害怕有些慕黑趁机给穆斯林扣上不爱国不爱党的罪名。另一位国内在网络上比较知名的学者李阿訇在接受本台采访时表示，原则上穆斯林是要求土葬的，他不仅仅是在
准训这个警训的相关的要求，更重要的，它也是对人的一种尊重，从整个国际利益上来说也是如此。他接着表示，在殡葬方面，政府应该考虑到文化和宗教感情，如果撇开这些，随意的去处理亡者的尸体，那将会引起大的骚乱，在某种程度上是得不偿失的，即使是强权干预，那也会留下很多后遗症。土葬和疫情的传播没有内在的必然联系，世界很多组织都表示过，埋葬感染病毒者的尸体是最好的处理方式。世界卫生组织就一些类似于冠状病毒的病毒中亡故者尸体处理的方式是值得中国政府借鉴的，没有必要在不考虑人文、宗教、感情的情况下肆意的处理亡者尸体。权力是争取来的，不是等来的，我们不能迎合当下而没有原则、没有底线，这样会随之产生一系列的反应。坚持坚守土葬理念，在做到防护措施的前提下，让亡者入土为安。北京大学第一医院感染疾病科一位不愿透露姓名的医生接受采访时表示，从这个条件，就是传播途径来看的话，它被人测就是从活体上它就传播能力呗。某一次名字，新冠状病毒是一类传播传染病，它是在活体之间传播，在没有生命体的介质上不具备传播。加强防护，专门的运送途径，土葬后不会有再一次传染的可能性。自由亚洲电台柳泉报道。中国新型肺炎疫情加速了物价的上涨，中国农业农村部预计今年二三季度的家禽蛋类受到饲料缺乏、运输困难以及活禽市场关闭等因素的影响，市场投放量将明显的减少。另外，受疫情影响，各地蔬菜价格急速上升，一月份居民消费指数上涨了5.4%，为八年单月新高。详情请听记者乔龙的报道。在肺炎疫情的刺激下，中国日常食品价格飙升。中国农村部畜牧兽医局局长杨振海本周二在新闻发布会上说，由于禽蛋和禽肉都是民众的必需品，家禽产业链出现了问题，将无法顺畅运行。疫情导致活禽市场关闭，家禽无法出栏，饲料活禽运输受阻。他预计这将对今年二三季度禽蛋禽肉市场供应带来影响。家禽屠宰企业停工停产，家禽的产品销售啊、消费降低，整个家禽行业损失是非常严重的。有一个企业给我打电话，他的损失已经超过了1亿。当前呢，正值家禽补栏的关键时期，如果这种情况持续下去，我们分析啊，可能会对二三季度的禽肉、禽蛋市场供给呢，带来一定的影响。北京居民郭丽接受本台采访时说，北京的蔬菜价格普遍上升，因为疫情的原因，但是价格呢，我们认为都比以前贵了不少，幅度可能都有30%，甚至于50%哈，有些品种。另一位居民李金平对本台说，蔬菜价格比春节前翻倍。物价现在基本上就翻了一番吧，过去7-8块钱的东西现在就翻到12-13块，黄瓜6-7块，青菜基本9-10块钱吧，有个别的菜涨到15-16、17-18。青菜的价格就是去年那个猪肉涨价之前的猪肉价了。中国国家统计局上周数据显示，一月中国居民物价消费指数同比上涨5.4%，较前值提升0.9个百分点。CPI 环比上涨1.4%，较前值提升1.4个百分点。中国分析师认为，春节前叠加新冠疫情阴霾，一月份的食品价格快速上扬，并使当月的 CPI 同比涨幅升至近八年来的单月新高。中国金融学者贺江斌认为，中国居民消费指数上涨幅度确实惊人，但也有其他因素。如果没有这轮疫情的话，它通胀也会有，就是因为贸易战不从美国进口猪肉，疫情呢会加重通胀，主要是现在这个交通也阻塞，生产
也受到极大影响，供给也不足。但是现在中国政府也在解决这个问题，第一个就是恢复交通，第二个就是从大概从17号开始，它已经高速公路收费已经取消。贺江斌对中国目前的经济形势持正面态度，他对本台说，另一方面，中国加大从美国进口禽肉，取消部分商品关税，并且敦促国内企业复工以及降低申请复工的审批程序。他说，让民企尽快的复工，这才能解决根本问题。复工可能还需要一段时间，因为稳定以后才敢大面积的开工，这样的话会缓解恶性通胀。据经济日报报道，中国光大银行金融市场部分析师周茂华认为，当前生猪恢复供应的势头强劲，各地猪肉价格稳中趋降，考虑到翘尾效应，2020年 CPI 的高点或在第一季度，但随着生猪价格回落， CPI 同比涨幅也将稳步回落。自由亚洲电台记者乔龙香港报道。世卫组织的12位国际专家组终于在疫情爆发一个多月后抵达北京。以中国外交部的说法，这个国际专家组的行程只限于北京、广州和四川，不去疫情中心的武汉。国际专家们如何能够了解疫情的全貌呢？以下是本台记者唐佳杰的报道。2月18日，美国卫生部助理部长凯德雷在华盛顿智库外交关系委员会的活动上首度证实，多位美国专家已跟着世卫团队抵达北京。Now that we have a team in Beijing with the WHO and a couple Americans on there.现在有几个美国专家跟世卫团队在北京，我认为这会增加我们对疫情的了解及下一步如何合作进行管理。因为坦白地说，我们目前仍不知道疫情产生的影响会有多大，这令人非常不安。这距离美国疾控中心1月6日首度与中方接洽，表态愿意送专家赴中国展开疫情研究合作，已经过了近一个半月。世卫组织在安排国际专家赴中国的过程也一波三折，即使中国国内对于国际援助的呼声不断，中国政府直到1月28日，世卫总干事谭德赛在北京与习近平见面，才首度对接待国际专家团的态度软化。美方表示，早已给出13位美国流行病界、疫苗产业、病毒学界的专家名单，但迟迟未获中方同意。直到2月10日，由加拿大流行病学专家艾尔霍德领军的世卫先遣团队抵达中国，商讨国际专家团赴中国的前期安排。世卫表示，专家团将由12位国际专家及12位中国专家组成。2月17日，中国国家卫健委首先证实，世卫专家团已于16日晚间在北京国家卫健委参与新冠肺炎疫情防控座谈会。湖北省政府负责人以视频连线与会。中国外交部称，这个专家团包含来自美国的专家，将赴北京、广东、四川展开现场考察。世卫组织发言人在回复自由亚洲电台记者电子邮件询问调研行程为何只限于北京、广州与四川时，简短回答，其他地区尚未排除。至于是否会公布赴中国的国际专家名单，世卫组织发言人回复本台，为了给专家空间和宁静以完成他们的工作，不会公布姓名与国籍。自由亚洲电台记者18日提问美国国立卫生研究院过敏症及传染病研究所主任福气，世卫专家团里的12位国际成员中有几位美国专家，而这个专家团不赴武汉考察，如何得到疫情的全貌呢？福气回答本台，中国政府对于发布专家团在哪里、行程如何安排这类讯息非常敏感，而美国专家在中国身为客人，因此尊重由中方发布关于专家团的信息。We would prefer to have you hear that from the Chinese, because you don't want to get ahead of the Chinese, because 我们倾向您能从中国人那里听到的信息，因为我们不想领先于中国发布国际专家团的信息。我们最不愿看到的是中国撤回我们在那里的人。福气是美国总统新冠病毒工作小组12位成员之一。自小组于1月29日成立以来，福气多次接受媒体访谈，成为美国政府与公众沟通新冠疫情的重要人物。
2月17日，福奇在接受今日美国报专访时，被问到中国疫情数据造假的问题，福奇称自己相信中国。自由亚洲电台记者提问福奇，依据什么相信中国提供的资讯呢？白宫在上周还多次给出了对中国疫情不透明的批评，为何现在改变了？福奇回答本台，他观察到中方官员近期的变化。他说，中国政府正在给予科学家对疫情完全透明的发言权，甚至会处罚隐匿信息的人。Early on, there was a reluctance and a hesitancy on the part of the scientists to talk about what really is going on there. 跟早些时段相比，中国科学家不愿谈论那里到底发生了什么不同。当时那些我认识多年的人，他们会通过电话跟我们谈论疫情状况，但是不敢公开发言。自由亚洲电台记者唐佳杰华盛顿报道。仍然停靠在日本横滨的钻石公主号邮轮，至今累计至少有621人确诊感染了新冠病毒。香港政府派包机赴日本接载港人回港，首班的包机在星期四凌晨起飞离开日本。中国驻日大使馆星期三下午发布公告说，港府将派包机接离中国乘客前往香港，一度引起接港人为名、接中国内地人为实的质疑。事实是否真的如此呢？以下是本台记者文海欣和吕希的报道。钻石公主号邮轮大部分乘客周三完成14天的隔离检疫，日本当局分批安排病毒测试呈阴性而且没有病症的乘客下船，而港府就安排10辆旅游巴晚上接载船上港人到东京羽田机场，然后乘坐政府安排的2台包机回港。首班包机在香港时间周四凌晨0:45起飞返港。香港保安局副局长欧志光周三在日本表示，有52名港人可以离开邮轮，当中45人决定随港府包机返港，但有7人不跟随，选择自行离开，但之后将会有另一班的包机接载其余港人。仍然滞留在钻石公主号上面的其中一名香港人，资讯保安专家杨和生周三向本台表示，收到入境处的短讯，要求选择坐港府包机回港的旅客，即使获得日方批准可以下船登岸，仍然要在船上等候香港入境处的联络。他表示，目前心情不太紧张，相信自己还没有病毒测试的结果，所以未能乘坐首班包机回港。我们没有特别紧张，但预计这几天内都会飞回香港，所以已经预备好行李，万一突然要离开，我们都可以很快的搬动行李，唯一要做的就是这样。香港政府一直对外公布的消息都表示，包机只会有港人以及另外的5名同样滞留在船上的澳门人。然而中国驻日本大使馆周三下午却突然在官网发出公告，表示特区政府将会派包机撤离中国乘客前往香港。公告当中中国乘客4个字立刻引来香港民众议论，不少香港民众质疑包机安排原本只是接载香港人以及5名澳门人，如今中国大使馆公告却说是中国乘客，是否包含其他中国内地人呢？而香港政府一直被批评在处理疫情上面行动迟缓，对于2000名被困湖北的香港人也不闻不问，但这一次却一反常态，突然派包机和特遣队赴日，民众质疑港府是否早有预谋，借香港人为名，借中国内地人为实呢？香港民主派立法会议员黄碧云也批评港府迟迟没有安排滞留在湖北的港人回港，并以香港检疫中心位置不足为理由，如今却有支援借滞留在钻石公主号上面的中国内地人回港，质疑港府是否和香港人对着干。不过香港入境处处长曾国卫周三晚上就澄清，包机接载的全部都是香港居民。到目前为止我都没收过任何。到目前为止我都没有收到通知要收内地居民，全部都是香港居民，或有几个即使是澳门居民，其中一些都有香港身份证，都是香港居民。而另一方面，香港保安局局长李家超早前已经表示，部分钻石公主号的香港乘客可能要继续留在日本当地，包括需要在当地接受治疗的确诊者、他们的密切接触者以及检疫不达标的人士，也就是有感染症状者。2名钻石公主号的港人确诊者家属周三在香港召开记者会，
希望港府能够安排密切接触者上包机回港。其中一名家属陈先生表示，他的父亲上个星期天确诊，在医院接受治疗，然而他的母亲病毒测试的结果呈阴性，他希望母亲能够随着包机一块回港再接受隔离。他也希望港府派专员到医院了解他父亲的情况。这亚洲电台记者文海星、吕希香港报道。人口以华人占多数的新加坡被视为武汉肺炎疫情重灾区，至今已经有超过80人确诊感染，人数是全球第三。新加坡向来以危机管理见称，这场疫症却为当地政府带来了严峻的考验，也使不少的新加坡人反思和中国的关系。请听记者高峰的报道。上月新加坡君悦酒店的一场国际会议，有来自世界各地超过100人出席，部分与会人士来自中国，不过会议却成为武汉肺炎的温床，导致韩国、马来西亚、英国和西班牙等国家确诊多起个案。本月初开始，新加坡禁止任何持中国护照的旅客入境，并拒绝过去14天内曾到过中国的外国旅客到访或在新加坡转机。目前新加坡与中国大陆之间超过80%航班已经取消，但仍然无法遏制武汉肺炎疫情扩散。目前确诊个案数目全球第三，仅次于中国和日本。当地有5个感染群，除了君悦酒店的国际会议，还包括药房永泰行、十里达航空领工地和2家教会。其中永泰行曾有来自广西的旅行团到访，工地的染病人士是来自孟加拉的外劳。新加坡国立大学政治系助理教授庄家莹表示，这个面积狭小的国家属于开放性经济，也是区域交通枢纽，加上与世界各地包括中国交往密切，出现大量武汉肺炎个案并不奇怪。国际会议在新加坡开其实是非常普遍的事情，当然这也代表着来来往往的人，不管是说参加会议的人还是旅客都会非常多，因此呢从中国到新加坡的人数也不少，所以经过这样子的一些交流，疫情就比较容易变得比较严重。中国游客素来是新加坡积极争取的对象，疫情在中国爆发初期，就有不少原本打算到香港的中国大陆旅客都转到新加坡过春节，也因此当新加坡禁止中国人入境，成为继朝鲜与俄罗斯之后第三个对中国封关的国家，不少人都感到意外。新加坡是一个就面积非常小，人口非常密集的一个地方，所以有病疫的话传染会相当容易，也是一些出自经济考量。因为新加坡作为一个国际的交通枢纽，就有很多人来来往往，如果说疫情失控的话，那就代表说新加坡除了中国这方面，在其他国家的经济贸易往来方面也会受到很大的损失，那种损失可能会大于在短期内少了这个中国市场来的严重。新加坡和中国关系密切，去年到访新加坡的外籍旅客以中国游客占比例最高。庄家颖说，新加坡华裔人士对中国的看法相当矛盾，虽然与中国有相同的文化背景，但同时也感受到这个大国所带来的威胁。一场武汉肺炎让不少新加坡人反思与中国的关系。在网上可以看到，就是说这个病毒是从中国发起的，甚至说能不能就是不跟中国人有接触，背后也带着一些对中国的在怀疑，也知道说之前疫情是因为中国它的反应可能有一些慢，所以才会造成就是后来一发不可收拾的局面，对中国人的一些怀疑会比较多，因为就是怕说他们从中国来会带了这个病毒。本月初，新加坡政府提升防疫戒备至与2003年 SARS 相同的第二高级别后，民众担心锁国
触发抢购潮，厕纸、大米、面食等被清空。新加坡人因为他们当时没有其他的讯息，就以为情况会跟2003年差不多，所以就开始恐慌。这个也反映了新加坡社会可能过度依赖官方，民众他好像没有太多办法自主自发的去做一些社区的一些合作来疏解恐慌。香港的抢购潮比起新加坡有过之而无不及，当地甚至有人抢劫厕纸，种种乱象成为国际媒体的焦点。自由亚洲电台记者甘芬香港报道。湖北孝感市政府16号晚间宣布新冠肺炎疫情升级，所有的城镇居民禁止外出。本台采访因为探亲遇上封城而滞留在孝感的台湾人周先生，年近七旬的他患有慢性疾病，在孝感就医拿药非常不便，急切的盼望能够早日返回台湾。请听记者黄春梅的报道。中华民国籍的周先生要求本台以匿名报道。20年前，他娶了来自湖南的太太，今年第一次跟着太太一起回孝感探亲。原本预计30号返回台湾，没想到24号遇上湖北封城，迟迟等了超过20天，回不了家。射护线肥大，现在那个射护线肥大，现在天都在不舒服。我这里去动过手术，他可是现在就有点发作，都没办法，在这边没办法买药，这些方便。武汉肺炎确诊病例截至18号为止突破6万人，除了武汉之外，孝感确诊病例超过3000例。所以中国官方在上周撤换湖北领导班底之后，16日再度下达命令，疫情状态仅次于武汉的湖北省孝感市，从17日起颁布无限期城市禁足令，严令全城580万居民必须足不出户。腰还闪到了，人又不舒服，他一怕我在这边，现在这边。你没有办法去看病，出都出不出去，他不让你出去。天天都是像我们已经在这边隔离了将近20天，在家里哪里都没有出去。周太太在受访时补充说，因为湖北这边疫情管得比较严，不让出来购物，都是由小区配送东西。主要是因为周先生年纪大，慢性病，人在湖北天气不适应，身体不舒服，现在医院都很紧张，别说就医，连拿药都很难，所以格外感到焦虑。反正现在就都不能出门呐，门有被锁着吗？也没有被锁，就是你出去的话，你也是要，就是说要开有通行证啊，出这个特殊的状况，或者是说你要买民生用品的话，也是3天才能出一次门呐。现在是那些什么便利店啊，然后都关店了，所以你买也没有办法去买啊。但是有人配送食物给你们吗？有小区都有配送食物，但是食物就是说配送的食物，你知道吗？反正就是那，就是说他不能说想。也要我们想要的东西，就是他们配什么东西我们就接受什么东西。周太太说，目前在孝感短期滞留申请回台的台湾人有80位，除了因为孝感的疫情比较紧张之外，孝感距离武汉车程大约1.5个小时左右，比其他湖北地区近得多，所以孝感被武汉台办安排在第一班包机之后，原本被通知2月5号能搭上第二班包机，不过临行前却获知取消。然后我们是第二班5号的嘛，按5号的时候，我们行李都已经整理好了，因为我们这边台办的，然后主办部就是说派专车，就是把我们从我们住的地方送到机场嘛。按临时本来10点钟就集合的，说10点钟集合来车子接我们，但是8点钟打电话给我们说班机取消了。周先生无奈地说，为什么台湾政府派专机去接回钻石公主号的台湾人，却不愿意接回在中国大陆的台湾人呢？关于第二班滞留武汉返台包机何时启程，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指挥官陈时中18日表示，目前仍要等双方协商，但是医疗与检疫人员都准备好了，随时可以出发。自由亚洲电台记者黄春梅台北报道。停靠在日本横滨港近17天的英国籍邮轮钻石公主号19号解封，首批约500名新冠肺炎筛选呈阴性的乘客陆续下船，3700多名乘客当中，确诊感染的竟然有500多人。详情请听记者夏小华发自台北的报道。
钻石公主号确诊感染新型冠状病毒的人数暴增到542人，招致了海上武汉的恶名。有人认为日本将3700多名乘客强制留在邮轮隔离检疫14天，造成严重的二次感染是错误的决策。日本媒体日经中文网19号以日本没有义务应对钻石公主号为题，指出该邮轮属于英国籍，无法适用日本法律和行政权的原则，导致应对问题变得复杂。应该承担义务的是船籍所属的英国。该报道还说，日本政府相关人士表示，本来是可以拒绝邮轮靠岸的。对于日经的这番论点，曾经在2003年爆发 SARS进入院内感染封院的和平医院坐镇指挥的台湾前卫生署长叶金川19号接受自由亚洲电台采访，反问你是要论法还是要防疫，如果从法律上看可能这种讲法是对的，可是如果从防疫看日本的整个方向是错的，船上的乘客互相隔离是不可能落实的。哦，你送餐的啊，那厨师，你看那厨师都在一起啊，根本没隔离，船舱也是 一家庭一个单位啊，那有的两个，有的四个，有的可能有四个几个在一起，那个这个不叫隔离啊，这单位太大了啊。叶金川强调，污染的船不应该作为隔离场所，要赶快离开，这是唯一的原则。一定要让他们下来到干净的地方隔离，岸边哦，你搭帐篷也比在船上安全啊。一个人一个帐篷，送饭从外面送进来，不要叫船上的污染区的厨师去煮饭给污染区的乘客吃嘛，好，这个是很危险的。你也可以弄收容所，也可以用直升机把它接走啊，那也可以就是接驳船把它接到救援船上面啊，反正就是离开这一条船。研究国际法的中央研究院法律所研究员廖福特接受自由亚洲电台采访分析，因为它是一个船舶，它有船籍国，有靠岸国，有每个乘客不同的国籍国，那船籍国本身又非常远，所以说各种障碍集在一起才会发生现在这么严重的问题嘛，风险已经扩大了，只好分散风险由各国自己把国民带走。廖福特说，以国际法理论，船舶是领土的延伸，应该由英国管辖，但是船舶航行到公海有事实上的困难，英国距离这么远，船舶本身又没有防疫的能力，相较于拒绝邮轮停靠任乘客沦为海上人球的国家，日本已经尽到了防疫的人道救援。以国际法来说，让你靠岸基本前提是基于航行的必要，不是我要承担所有的责任。在这个节骨眼，没有一个国家会有这种勇气的，因为这个压力实在太大太大了。你要找到一个适当的处所，能够安置这么多人，这就要开玩笑嘛？那这是自己将心比心嘛？台湾有可能吗？这个船开到英国的话，恐怕更严重的感染。辅仁大学日本研究中心主任何思胜说，日本的做法发生船上二次感染不断扩大，使日本脸上无光，连美国都有评论指责日本人处理事情只会按照教科书。何思胜分析，日本人在很多问题上会按预先的计划处理，可是很多事情没有办法100%在 SOP， 也就是标准作业程序被想定。自由亚洲电台记者夏小华台北报道。国际民航组织 ICAO 最近在其官网文上将台湾列为中国台湾省，驻加拿大北美经济文化代表处对 ICAO 提出严正抗议，十几位加拿大的参众议员也纷纷在社交媒体上发声力挺台湾。请听特别记者刘飞的报道。国际民航组织一向会基于政治立场矮化台湾，上星期在一篇新冠状病毒造成旅行禁令的经济影响文章中又提到中国台湾省的说法，引发台湾政府抗议。加拿大不少参众议员和学者专家等也纷纷声援台湾，例如先前在加拿大国会中要求总理特鲁多支持台湾加入世界卫生组织的众议员古博就发文提到，台湾是台湾，民主而且拥有主权，不是中国的一个省份。另一名众议员贝詹也在推特上炮轰 ICAO 被中共接管了吗？众议员肯特也说，中共安插官员将台湾排除在国际非安参与之外，他们也在其他国际组织使用同样手法。
参议员郝萨科斯是代表魁北克省的参议员，他说自己一向支持总部设在蒙特利尔的 ICAO， 但 ICAO 身为国际组织，理应照顾全球人民，不应该屈服中国政府的施压而蒙蔽了双眼。I think they've gotten this all wrong on this particular issue, and it's unfortunate. ICAO should not be doing that. I think the 国际民航组织 ICAO 在这件事情上做错了，这实在令人遗憾。ICAO 不应如此，联合国也不应该，所有世界上自由民主的国家都应该站出来力挺台湾，反对中国政府的胁迫压力。驻加拿大台北经济文化代表处代表陈文仪对加拿大国会友人的支持表示感谢，而台湾一贯立场都在强调，全球公卫防疫和飞航安全都是攸关所有人类生命，无关政治，所以台湾一直争取希望加入世界卫生组织和国际民航组织。这里没有我们没有谈政治的东西啊，我们这里提的不管是公卫也好，或是民航安全也好，都是跟大家息息相关，不是说只有一个少数啊，比如说你讲是特定的国家或人民，不是，这个是跟全球都慢都连接在一起。我们看这次新冠状病毒这个案子，就是啊，这牵涉到二三十个国家。国际民航组织甚至会把只要留言声援台湾的推特账户都封锁。加拿大众议员费凯迪都说自己企图发推文到 ICAO 的推特，但显示出的文字就是你被封锁了。早前美国参议员卢比奥都称此举令人发指。国际民航组织 ICAO 的立场据信与其中国籍的秘书长柳芳有关。柳芳加入 ICAO 之前，曾在改制前的中国民用航空局任职20年。至于 ICAO 社群媒体，同样是由中国籍的关启宁负责管理。针对此争议事件， ICAO 发邮件强调，其立场是根据联合国在1971年正式成立台湾为中国领土，以及随后其他主权国家也支持此立场。ICAO 的所有政策和目标必须由193个缔约方主权国提出并同意。自由亚洲电台记者柳飞温哥华报道。捷克议会参议院议长计划访问台湾，结果引发中国驻捷克使馆写信威胁报复。请听记者韩杰的报道。中国驻捷克大使馆今年一月致信捷克总统办公室，认为该国议会参议院议长科加洛计划中的台湾之行严重违反一中原则，明确表示若科加洛访台，中国将采取报复措施。路透社报道说，中国在这封信中特别提到，中国是斯柯达、捷信集团、佩卓夫钢琴等捷克企业的最大海外市场，在中国有经济利益的捷克公司将会因为科加洛议长造访台湾而付出代价。中国或中国人民不欢迎那些派代表与科加洛议长一起前往台湾的捷克公司。报道介绍说，科加洛在捷克政界的地位仅次于总统齐曼，他上月突然去世，但此前已得知信件的内容。捷克总统办公室一名发言人确认收到信件，但没有发表评论。中国外交部星期三发给路透社的声明则表示对事情不知情，强调中方反对已与中国建交的国家和台湾进行任何形式的正式来往。台湾外交部发言人欧江安星期三回应说，事件证明一带一路倡议是掠夺性政策工具，只会对全球经贸秩序带来反效果。另外，美国外交关系协会亚洲部主任易明19日发推特调侃说，如果美国、欧盟成员国、加拿大、日本和澳大利亚同时派代表访问台湾的话，不知道会怎么样，是否能停止中国荒谬的行为呢？值得注意的是，虽然捷克政府曾表示坚守一中原则，总统齐曼以及总理巴比斯也表达过对中国会因科加洛访问台湾而报复捷克商界的担心，但作为捷克首都的布拉格却并不轻中。自由亚洲电台记者韩杰华盛顿整理报道。中国政府一直以打击宗教极端主义和恐怖主义的名义为新疆在教育营证明，直到最新的泄密文件墨玉名单逐条列出了政府关押维吾尔人的原因。请听记者薛小山的报道。
2月18日，一批研究新疆问题的学者和活动人士在华盛顿的一场交流会上分析了中共以大量的人力和科技手段来监控和扣押维吾尔人的行为机制和操作细节，并呼吁美国国会尽快通过维吾尔人权政策法案。墨玉名单是继纽约时报的新疆文件和国际调查记者同盟的中国电文之后的第三份被泄露的重量级政府文件，记录了新疆西南部墨玉县当局搜集的居民信息，包括311名被关押在教育营的人的名字、身份证号、被关原因等私密信息。文件显示，一个维吾尔人可以因为超生、留胡子、点击境外网站等五花八门的原因被关入在教育营。研究维吾尔音乐的美国学者安德森表示，这份文件给予我们137页的书面证据，证明东突厥斯坦的维吾尔人因为合法合理的行为被逮捕或被怀疑。这意味着什么呢？意味着这份文件可以帮我们证实海外流亡的维吾尔人、在教育营的幸存者、许多记者和研究者发出的声明是真实的。新疆问题专家郑国恩在发布于《政治风险》杂志的研究报告中指出，中共以有罪推定和连坐为原则，把他们对宗教和种族差异的本能恐惧具化为一套成熟的半科学化的收押和释放标准。郑国恩分析了墨玉名单，并列出主要的被关押原因：超生位居榜首，其次是不放心，和宗教有关，有海外联系，有被关押历史，一体化 APP 推送和罪犯有关系等等。流亡挪威的维吾尔语言学家阿布杜外利采访了多位维吾尔人，推测超生之所以受到如此重视，是因为中国当局将新疆的计划生育视为政治问题。维吾尔人如果不遵守中国的政策法律，就说明他们不把自己视为是中国人。安德森指出，墨玉名单体现出政府的反复无常和维吾尔人难以自证清白。维吾尔人做了要完蛋，不做也要完蛋。比如说，一些人因为有护照去了被禁国家而被抓，另一些人有护照但从未出过国，也被列为怀疑对象。要怎么样才能够不被怀疑呢？维吾尔人对此真是无能为力。郑国恩表示，名单中大约3/4的人已被释放，但也无法完全获得自由。曾经被关入在教育营的人将永远是嫌疑人，这是一个恶性循环，一朝是嫌疑人就永远难翻身，一旦入营，嫌疑就比以前更大，而且所有和你有关的人也是嫌疑人，永无止境。在教育营究竟是谁的主意？墨玉名单没有给出答案。郑国恩推测，也许是在2016年，习近平、陈全国和张春贤同在北京参加两会时，当面敲定了在教育营的详细计划。2014年，时任新疆党委书记的张春贤曾发起向新疆农村地区派遣驻村工作队的新运动，简称为“访会聚”，3年内派送了20万干部。郑国恩表示，陈全国继承了张春贤的衣钵。利用综合联合行动 APP 和驻村工作队全方位挖掘居民的宗教和社交信息，村干部会家访审查一家多代人以及邻里亲朋，记录其祈祷频率、是否朝圣、参与各种仪式，比如婚葬、割礼等等。在郑国恩眼中，陈全国是这项工作的不二人选，他掌握着前沿的治安和监控技术，拥有毫不妥协的动力和严酷的军队纪律，最终以战时状态的运作、无限的权威和空前的财政预算进攻维吾尔人的精神和信仰领地。据新疆卫健委消息，截至2月17日24时，新疆现有确诊病例63例，累计死亡病例1例。华盛顿人权组织维吾尔人权项目主任卡纳特表示，他们已经向美国卫生与公众服务部、国务卿蓬佩奥和世界卫生组织写信反映情况。新疆 University has delayed。新疆大学已经延迟开学，但是政府没有表明要关闭在教育营，防止疫情蔓延。在教育营条件很差，过于拥挤，而且缺水。卡纳特也对新疆不人道的隔离措施表示担忧。有几个信源透露，他们在未经警示的情况下被隔离，而且没有食物。有助于制裁侵犯人权的中国官员的维吾尔人权政策法案于去年底已通过美国参众两院的表决。卡纳特呼吁国会立即通过最后版本，使之正式成为法律。自由亚洲电台记者薛小山，华盛顿报道。听众朋友，接下来我们再关注几条其他方面的消息。
香港支联会等多家团体2月19号发布新闻稿，呼吁中国政府还许志勇、方斌、陈秋实、李翘楚和许章润的自由。新闻稿说，天灾可怕，人祸更可怕。官方隐瞒新冠病毒疫情导致持续的蔓延，中国大陆确诊病例超过了7.4万，死亡超过了2000人。吹哨者李文亮医生尸骨未寒。中国大陆多名维权人士因报道或者是批评武汉肺炎疫情则失去了自由，其中包括清华大学教授许章润因撰文批评习近平被软禁，陈秋实于2月7号被公安抓去强制医学隔离，直播武汉疫情号召中国全民自救反抗暴政的武汉公民记者方斌于2月10号被警方逮捕，新公民运动发起人和著名的宪政学者许志勇于2月15号在广州被捕，其女友李翘楚也在2月16号失联。综合国际媒体星期三的报道，新冠病毒疫情持续影响中国的生产供应链，苹果 iPhone 相关供应商进入抢人大战。业者表示，现阶段最大的困境就是缺乏工人，恐怕要到4月以后才能够逐步回到比较正常的水准。调研机构 TrendForce 表示，由于智能手机供应链需要高度密集的劳动力，受疫情的冲击较为明显。新冠病毒疫情可能导致中国这一全球最大的汽车市场刚刚萌芽的复苏势头被推迟，而寄希望于政府政策支持来加快该市场复苏的步伐的投资者也许会感到失望。这次的亚太报道播送完了，谢谢收听，再会。